自从 Produce 101系列节目一炮而红，韩国就刮起了一阵练习生选秀节目热风。作为三大社之一的 YG 也趁势举办了 MIXNIMB， 这位料最终被选中的组合因合约问题出道计划流产。10月29日 YG 娱乐在官方 SNS 宣布将推出一档生选秀节目，名为 YG 宝石盒子，将于下个月16日开播。据悉这档节目只面向 YG 旗下的男练习生，目前正在 YG 受训的29名男练习生将全数参加，竞争出道机会。另外 YG 表示今后不会再制作或参与外部选秀节目，而杨贤硕社长本人也不会再担任外部选秀节目的评委，将重回本职工作，只抓住于 YG 的业务。此前杨贤硕社长曾是 SBS 节目 K-POP Star 多季的评委，旗下歌手李霞一、乐童音乐家李生勋等都是出身于这个节目。若要办选秀，该消息一出马上惹怒那喜欢着 YG 歌手的网友们，不管是中国还是韩国的评论都愤怒到了一个极点。众所周知 YG 旗下处于空窗期的歌手还有许多，而正处于上升期却活动寥寥无几的也不少。除了苦苦等回归的粉丝们不开心，另一边盼着 YG 练习生出道的大家心也悬了起来。YG 练习生中比较出名的两位，要数从 K-POP Star 中被杨社长拉回家的崔来欣和房一谈了。他们都是从11岁左右就进入 YG 当练习生，苦劳了6-7年。之前他们两人在 JYP 新人出道节目 Starry Kids 重量相识，大家都认为 YG 新男团出道在即了，没想到却还要与20多名练习生竞争出道，最终命运如何还是未知。韩网论坛上流传着一段 Diplo 评价 YG 杨社长的话，他说 YG 中最忙碌活动着的艺人是杨贤硕会长你，我在想他真是用心在过每一天，既然如此现在请重新出道吧，希望您能再次出道成为综艺节目的新星，综艺节目的蓝筹股。这段话虽然有点调侃的意味，但又好像在说事实。杨社长什么时候才能让旗下艺人们也忙起来呢？本文为一点号作者原创，未经授权不得转载。